拍火，予1月20失去性命的人名桃园消防人员。作者：歹囡仔，请毋通用目屎来拍火，我会惊袂开脚。黑暗中，火蛇插手妖怪要将阮拆食无饱。香港阿爸的一面已经了解，只有无奈，伊的骄傲看阮有目地，敢是环境来造成。喊我水灵仔来帮咱相听，哪会无看见？也是早已经化作粉烧乌烟，将转去的路来阻挡。人魂人命已经无要无紧，请毋通用目屎来拍火。知影火蛇的无情，无法度来度化予温柔体谅的你。我会离开这寸无声的土块，你的笑容啊，看我的眼神，敢会做伙来消失，予我来找无？喊唤你的名字3时，哪会无听见？也是要求天阳降嘴，代替阮悲情的控诉。请你毋通用目屎来拍火，这我已经试过。我的人生是底，怨叹阁会使创啥货？这场火已经是一场马卖，我已经无路通摕。你的目屎已经伫几若暝。